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光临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邓碧云嘅戏剧人生。咁今日继续同大家讲分享邓碧云拍过啲咩电影。咁1957年就有《薛平贵与黄宝钏》，饰演薛平贵，咁呢个就系反串角色嚟嘅。跟住余长剑就饰演李秋霞，《代代老婆奴》饰演何碧生，《十三妹大闹能人子》饰演十三妹，《七戏苏秦》饰演苏秦妻，《铁嘴鸡水鬼星城王》咁就系做铁嘴鸡，《七彩梁天来》咁就饰演凌桂卿嘅老婆，《插错美人头》咁就分析两个角色，打艳莲同埋范玉山，《状元红》饰演周玉珠，《信陵君涉符救赵》饰演虞姬，《八美状戏状元》饰演华爱珠，《牡丹花发状元红》饰演刘月明，刘明月啊 ，sorry， 穆桂英、杨宝忠大破天王阵，咁就饰演穆桂英；神女换双王，咁就饰演神女；彩凤引金龙饰演蔡彩凤；妙善公主，咁就饰演妙善公主。傻仔洞房饰演周慧珠，软皮蛇三斗老虎乸，咁佢就饰演软皮蛇周锦常，木兰从军咁就饰演花木兰，关公守华勇刘备过江招亲，咁邓碧云就饰演孙尚香，金银珠宝到门来。咁邓碧云就做苏二妻，十五贯咁就系反串红友男，黄飞虎反五关嘅上集，邓碧云就饰演贾氏，阿兰加阿瑞咁就饰演丁慧兰，楚汉曾就饰演虞姬，胭脂马三斗黄飞鸿。咁就饰演胭脂马，阴阳线就饰演潘丽荷。咁跟住1958年，美男子潘安就反串做潘安，寒霜子雪夜过情关就饰演刘秀音，金殿复星就分析两个角色，杜雪梅同埋杜真环。碧海狂争咁就饰演叶飘红，胭脂井饰演陈后主，万世流芳张玉桥咁就饰演张玉桥，水冰心三戏过期组饰演水冰心，九范威状元饰演史碧莲，洛阳桥畔姑嫂坟。饰演小兴公主，黄飞虎反五关的续集饰演贾氏，苏小妹三兰新郎饰演苏小妹，舍子凤姑饰演刘娇珠，天河配饰演织女，海底寻夫骨饰演周慧芳。跟住系1959年，春风秋雨又三年，饰演林爱妮；凤烛消残泪未干，饰演杜湘城；生死莲枝嘅下集大结局，分别饰演田良玉同埋阮小妹；沉香线咁就分析刘兰英同埋反串陆世杰。白发苏娘
怀石胎饰演苏眉娘，琴姑的上集饰演麦春琴，雪艳娘饰演雪娘，铁线公主神火破天门，咁就饰演铁线公主。生死莲枝的上集饰演田良玉，孝感动家姑饰演张秀娟，王先生招亲饰演许之兰，王先生骑正胭脂马，咁就饰演许之兰。二世祖盲公问米饰演余若兰，文天香三戏文太师饰演文天香，红孩儿水晶宫舅母，咁邓碧云就做铁线公主，石头太子散位，咁就饰演苏眉娘，三者下凡。咁邓碧云就分析三者同埋反串阳光岛，桃花女二度下凡，咁邓碧云就饰演桃花女，伦文罪与柳仙开，三度九龙杯饰演窦玉娥，燕子咸来燕子煎，咁就饰演呢个武瑞卿同埋反串武二晚，琴姑嘅大结局，咁就饰演麦春琴。跟住就去到1960年啦，就有望儿亭嘅上集饰演韩淑贞，花王之女饰演陶湘月。夜祭碧桃花，咁就分析徐碧桃同埋徐碧红。银龙太子斗八仙就饰演白晶娘，宝儿孝祖救相亲饰演邓淑芬，长断江南燕子归饰演钟玉儿，三把莲香剑饰演赵薇娘。双孝女万里寻亲饰演杜丽娘，天涯慈母女，咁邓碧云就做卢雪儿，美人计饰演孙尚香，彩鸾灯饰演孟彩鸾，红粉冤情饰演江雪晶，忠孝相传并替花，咁邓碧云就饰演金蛇公主，银瓶太子阴阳何会妻就饰演彩鸾公主，春灯会饰演袁凤英，苦命女雪夜寻夫饰演黄秀清，蓝袍野桂香饰演周桂兰，飘萍恨上集饰演刘玉蝉，招财进宝饰演张云亮，金镖黄天霸的下集大结局饰演张桂兰，天雷劈官生鬼仔饰演杜鹃红，白蛇女碎尸还业债的上集饰演彩鸾公主，望儿亭的下集大结局饰演韩淑贞，百万军中藏阿斗，咁邓碧云就做美夫人，骨肉情深紫梅花饰演叶飘零，凤还巢咁就分析两个角色，分别是沈丽云同埋沈以云。跟住就双孝子月宫舅母，邓碧云就饰演白云仙子，跟住就第八才子花占记饰演杨瑶仙，跟住就金镖黄天霸的上集邓碧云就饰演张桂兰，
然之后就花落江南24桥，邓碧云就饰演魏英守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邓碧云嘅戏剧人生，分享到呢度又暂时唞一唞先。喜欢呢条片嘅，请你留言分享点赞，亦都希望你订阅我哋嘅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下一集继续同大家分享邓碧云嘅戏剧人生。好，拜拜。